发物是什么？快来听中医师聊聊发物那些事。大家看中医的时候啊，常常会听到医生说，你这个情况要忌口发物哦。到底什么是发物呢？今天思慧医生就跟大家来聊聊发物那些事。中医所谓的发物，我们可以理解为诱发、引发、触发。原本就有慢性疾病的人，体内就存有伏邪，那吃了发物之后呢，很容易诱发疾病的产生，造成这个疾病反复发作。那如果身体健康，体内没有伏邪，偶尔适当的吃点发物，则是对身体无害的。今天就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3大类发物。第一类就是动火发物，例如像葱、蒜、韭菜、胡椒、油炸的、烤的东西，都属于助热动火之物。如果你的体质是容易上火、阴虚火旺、口干、口渴、大便闭结的话，都要忌口这类食物哦。第二类就是动风发物，例如像鱼、虾、蟹、贝类、海鲜、牛奶、鸡蛋、蘑菇、茄子，都是属于容易让人生风之物。换句话说，就是容易诱发过敏。如果你是有湿疹、荨麻疹、痛风或过敏体质，一定要忌口这类食物哦。第三类就是助湿发物，这类食物包含糯米、面食、肥肉、这个甜食，包含很甜的水果、大枣等等，它容易助湿生痰，所以如果你脾胃虚弱、痰湿体质，喉咙总觉得有一口痰，这类人群就要注意少吃这种助湿的发物。这期视频如果觉得对你有帮助，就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你关心的朋友吧。